更改工具标记文本设置。在本视频中，您将看到更改标记中的文本显示设置。更改标记在标记标签中的文本显示可以是普通的文本，并结合与变更条目相连接的相关的自动生成的条目文本。在更改标记设置对话框中，你可以在标记一般设置面板中的标记文本区域和标记参数设置中找到相关的设置。标记标签中可以有2行文本，默认情况下，第一行默认显示更改 ID， 第二行需要选中第二行复选框来使其显示出来。对于所有行的设置，第一区域是自动文本添加区域，第二个区域是文本预览区域，第三个区域是为文本设置比区域。如果你点击自动文本下来菜单，你尽看到列表中的可以自动添加的文本。这些自动文本条目是 ArchiCAD 18的新功能，与给出的改变、当前布局或当前发布的审定相关。在其他视频中，您可以学到相关审定和发布的内容。自动文本条目有变更 ID、变更名称、审定 ID、发布 ID、发布描述、发布日期，由一一发布。请注意，审定和发布相关的自动文本区域在视图选项中将不会显示它们的值，而仅显示自动文本的编号。然而，当我们观看布局图、审定和布局图相关的自动文本条目时，将展示它们的正确的值，并且可以查询它们所出现在的布局图的审定 ID 或当前发布的详细信息。另一个要注意的是，这2个标记的文本行可以显示任何其他文字，并带有这些文本代码。在下面的例子中，我们在第2行可以这样输入1- 发布 ID 自动文本 /r 审定 ID 自动文本。当2个自动 ID 由它们所在的布局图上的正确值所代替的时候，标记标签文本将显示我们想要的内容，即正确的文本将文本与自动文本相结合。